诸位道友，孟某来到你等部落，自问也算遵守规矩，没有得罪。为何眼中我一妖被术，不但不见诸位出手丝毫，反倒促成此事？三天时间给我一个交代，否则这巫神五部与孟某恩断义绝，孟某离去就是。 孟浩淡淡开口，身子向前迈步而去，在近两万的妖群呼啸中回到了后山区域内。整个后山立刻出现了黑雾，这雾气滔天而起，化作了一股飓风，距离很远也都可以看到，如同玉莲接苍穹。看到孟浩离去，笼罩在五部内的威压不但没有消散，反而更为凝重。这五个部落的族工祭祀相互看了看，苦笑中彼此飞快的传递神念，相互商议。孟浩这里他们不想得罪，更不能让孟浩离开。 一个具备两万亿妖，尤其是高阶众多的大司龙，对于他们五部而言，重要的程度无法形容。甚至不仅仅是他们五部这样看重，就算是其他部落，对于这种程度的大司龙也都是极为在意，哪怕是大部落也是如此。要知道，一个部落能否成为大部， 与其人口与一妖有关联，可还有一个关键，就是此部需要有大司龙。在五部的商议下，于第二天清晨，所有的元婴修士都来到了孟浩所在的后山区域黑雾外，恭敬的一拜。我等求见大司龙孟大师。他们站在黑雾外，话语传出后，雾气翻滚。 不多时，古拉抬起下巴，带着傲然，更有高高在上，背着手走了出来。在他身后，蛮巨人咆哮跟随。更是在他出现的同时，大量的蜘蛛在地面上飞速游走，快速铺开，将五部的族工祭祀等人围绕在内。 雾气内堪比元婴修为的巨大蜘蛛若隐若现，那只红色的鳄鱼带着凶残的目光缓缓爬出。更远处，黑压呼啸，嗡鸣间，那些绿色的妖纹一个个在半空回旋。这一幕幕让五部的族工祭祀一个个神色凝重。少主正在休想。 临闭关前有言在先，若五部来临，没有足够的和解之意，那么他出关之时就是离去之日，与你五部之间的一番机缘也就到此为止。古拉背着手，看着眼前这些元婴修士，内心激动，强烈的得意浮现在心底。 这种感觉，他之前凭着自己的实力获得程度不大，远远做不到如今的样子。此刻内心对于能跟随孟浩很是认同。古拉抬起下巴，傲然开口：“乌达部的族工苦笑，内心暗叹一声。他知道昨日之事，他们的做法的确是有些逼迫孟浩出手的含义。” 此刻，众人相互看了看后，乌达部的族工上前一步。我等先恭喜孟大师实力恢复，大司龙之威斩杀周夜，重启西漠。我等五部作为见证，愿各部送出2000、3至7阶不等的异妖作为贺礼。乌达部的族工微笑开口。 他话语一出，古拉那里内心立刻狂跳。2000异妖对于一个大部落而言不算什么，可对于一个小部落来说，这是极大的诚意。尤其是对于司龙而言，异妖是关键之物。
司龙修的不是自身强大，而是以操控异妖来壮大自身，故而异妖对司龙而言是实力的根本。一个部落送出2000，五个部落一共10000异妖，这个数量让古拉呼吸都急促了一下。这个古拉迟疑了一下，孟大师身为大司龙，选择我五部联盟是我等莫大荣幸，可大司龙身份尊高，我等愿意每个部落取出300000灵石作为孟大师日常修行所需，且这只是第一笔，以后每3个月五部联盟都将送出同样数量的灵石来换取孟大师的相助。乌达部的族公再次抱拳，深深一拜。他拜的自然不是古拉，而是这翻滚的黑雾。古拉睁大眼，呼吸再也无法操控，立刻急促起来，双眼更是冒光，脑海嗡嗡，满脑子都是灵石。一个部落3个月300000灵石，五个部落就是150万。也就是说，孟浩只要是在这五部联盟1个月，他就有50万灵石。这种庞大的数字是古拉不敢想象的。他并不知晓，实际上若非是此刻五部联盟形势危急，他们根本就不可能付出这种超出想象的代价。此事，古拉口干舌燥，有些说不出话来。虽说他已做到了狠狠宰对方一把的准备，可还是没有预料到自己这里还没等故作姿态，对方居然就连番送出这般大礼。另外，孟大师身为大司龙，更是我乌达部的客卿，我等一致恳请孟大师担任五部联盟的大长老，地位与我等五部族公齐平。乌达部的族公再次开口，古拉呼吸又急促了，心神强烈的震动。这种身份地位的提高，尤其是与五部族公齐平，代表的意义太大。五部内一切资源，但凡孟大师所需，全部倾泻。与其他部落之间开战，一切收获分成6份，我等五部与孟大师各自获得1份。乌达部的族公声音蓦然传出，仅仅是这么一番话语，立刻形成了轰鸣，在古拉脑海中直接炸开。这种好处看似虚幻，可实际上却是真实无比，远远超出之前所有。这是五部联盟最大的诚意，愿意与孟浩一起在未来中分享收获。可同样的，这也是为了将孟浩与他们五部严密地捆绑在一起。另外，若孟大师答应担任大长老，则孟大师的30000异妖日常所需一切食物都由我五部全力承担。乌达部的族公说出了此番他们五部商议后最后一个代价。古拉已经不知道该说些什么了，30000异妖的食物可以在短短的数日内就吃空一片山脉的所有凶兽，这绝非一个小数字。对于任何一个司龙而言，异妖数量增加后，既是实力的增加，可又是财富的大量消耗。所以往往大司龙都是依附于各个大部落，相互各有所需。古拉下意识地回头看了眼身后的黑雾，此刻五部这些族公祭祀也都凝望黑雾，等待雾气内孟浩的答案。最后，为表诚意，若孟大师出手，若我五部联盟可挺过1年的时间，则踏仙桥的唯一名额，我等愿意送给孟大师。说话的不再是乌达部的族公，而是乌兵部的族公。
五部中唯一一个修为到了元婴中期的第一强者。在他话语说完的同时，忽然雾气蓦然翻滚，急速的收缩，四周所有的异妖都各自快速回到雾气内。随着收缩，也就是几个呼吸的功夫，此地的所有雾气全部消散，甚至就连妖群也都消失无影，唯有一个迈步走来的身影成为了此地众人目光的凝聚。那是孟浩，一身黑色的长袍，一头长发飘摇，双目冷漠，在他露出的皮肤上可以看到无数密密麻麻的图腾，甚至在孟浩的面孔上也有图腾存在。这些图腾都是那一只只异妖，两万异妖全部化作图腾烙印在孟浩身上，使得孟浩的气息充满了诡异，一股蛮荒的凶残之意更是在他的身上扩散开来。此刻若有难遇熟悉孟浩之人来到这里，必定很难认出孟浩的身份，因为这一刻的孟浩无论怎么看都是西漠强者。这种强大不是元婴，但却可斩杀元婴初期。孟某当年受乌达布之恩，获得青木图腾，此为第一恩。孟浩缓步走来，声音回荡。而后巫神部内将造化之水使木属性圆满，此为第二恩。圣地内偶遇巫神，获赠金属性图腾，此为第三恩。孟某行事恩怨分明，你等对我试探也好，对敌放任也好，关乎族群安危，情非得已，此事孟某可理解。你们的灵石我不要，你们的异妖我来操控，的确可强大不少。此战之后若五部还在，这些异妖孟某归还你们，身份也好，其他也罢，此战孟某会与诸位道友同在，不为别的，只为三恩。所以不要再试探了，也不要再发生昨日之事了，否则的话就真的恩断义绝了。孟浩声音充满了奇异之感，似隐隐有无数凶兽一起在低吼咆哮。话语间，他向着五部众人抱拳深深一拜。五部众人一个个沉默，怔怔地看着孟浩，渐渐神色都有羞愧之意。他们此刻怎么能不明白，这一切都是孟浩的一个警告，并非是真的要什么代价，他要的是一个态度而已。我为报恩帮你们，你们不需要付出代价，可要给我尊重，这就是孟浩要的。所以之前他没有出面，而是让古拉应对。另外对于乌兵部族公所说的踏仙桥，孟某愿闻其详。面对全身充满了图腾，散发出强者气息的孟浩，听着孟浩很是真诚的话语，乌兵部的族公缓缓开口。踏仙桥是一片废墟，传说中在远古时，西漠大地有九座桥，是谁人修建已无可考察，有传闻似天地之处，有星空之土自行凝聚，自然而起。就这座桥是成仙之桥，踏上三座可聚仙身，踏上六座可聚仙魂，九座全过立地成仙。乌兵部族公望着孟浩，声音回荡。据说此桥与星空相连，桥的那一边存在了一座山，一片海，可惜此桥遭天地大劫，苍穹不喜呀，降临灭世之雷，轰鸣937年，终将其崩溃坍塌，化作一界，
此界后世称之为虚桥界。虚桥界内有仙桥残骸，更有仙土存在。这种仙土蕴含了仙气，此仙气对我等修士而言是不可多得的补品，超越一切丹药，世间唯有极品灵石才可与其媲美。另外，在这虚桥界内的仙桥废墟中还存在了众多仙法神通，更有一些如今灭绝的远古之物，堪称我西漠两大宝地之一。孟浩神色如此，没有丝毫变化，平静听闻。虚桥界每千年开启一次，每次开启，整个大地，南域也好，北漠也罢，就算是东土也都无法踏入，唯有具备图腾之力的西漠修士才可进入此界获取造化。可也不是每一个西漠修士都可进入，根据典籍记录，历代开启只有23个名额，因为古往今来，西漠大地上真正被认可的，算上那些没落的可还没有彻底灭族的血脉，一共只有23个大部。每一个大部都会在虚桥界开启之前降临一块仙桥石，持此石可入内。我巫神部落曾经就是西漠北地大部之一，已被西漠大地认可，故而历代虚桥界开启都有名额在内，只要我血脉还在，此名额就常在。这也是为何巫神圣地刚一崩溃，五毒大部就蠢蠢欲动的原因。他们想要奴役我巫神五部，吞了我们的图腾，圈养我们的族人，直至获得属于巫神部的这个名额。巫兵的族长这一次再没有丝毫隐瞒，如实将唯有他们才知晓的隐秘告诉了孟浩。孟浩听着对方的话语，双眼隐隐露出一抹惊芒，他可以看出对方所说十有八九是真，对那仙土产生了一些兴趣。距离虚桥界开启算算时间还有一年，一年后在虚桥界开启前才会降临仙桥石，若孟大师相助，一年后我们以此石相送。巫兵部的族工抱拳一拜。孟浩沉默，他的脑海中在思索那所谓的仙土，在他身上也有仙土，那是墨土仙符之土。我的五行图腾还缺水火土三种图腾，需要让他们也达到化作古文的程度，方可最终炼化成为五色元婴。这虚桥界的仙土是否可以满足我其中一种图腾呢？与此同时，距离巫神五部所在的山脉需横渡天阙约一个月的时间才可以达到的区域，这里虽说还是西漠大地的北方，可却已靠近了中心位置。此地没有山脉，只有一片被称之为血荒的平原。之所以是这个名字，是因这片平原的泥土是红色的。在这红色的泥土上，生长着数万种不同的毒草。每当雨季时，天空上都会升起大量的毒雾，使得此地成为修士的禁区。在这里存在了数量庞大的异妖，这些异妖都自身带着剧毒，所以才可以在这里生存繁衍。整个平原仿佛就是一个巨大的毒窟，此地修士很难生存。除了西漠大地北方两个最大的部分之一的五毒大部，此部庞大无比，占据了整片平原。部落内分为五脉，以五毒各自成为一脉，如一朵黑色的五瓣花盛开在这片恐怖的平原上。
任何一脉都相当于是一个中型部落，五脉一起则是名震西漠北地的五毒大部。与巫神五部不一样的是，这五毒大部并非分裂，而是因图腾不同形成了五脉。在这平原的中心还存在了四义团，由五位大祭司组成，决定五毒大部的一些相关大事。